在这个遍布丧尸的末世里，男人独自在这里生活了四年，但这一天，一个不速之客掉进了他的陷阱，比尔出于对幸存者的怜悯，把他带回自己的住处。殊不知这个举动使自己彻底被征服。在男人洗澡时，比尔还贴心地为他准备几件衣服，然后两人来到客厅，比尔拿出牛排蹲到男人面前，男人不可思议地看着他。在这个遍布丧尸的末世里，还有这么一顿丰盛的晚餐，这让男人直接爆出一口国嘴。这是他几十年中连见都没见过的东西，比尔还给他倒了一杯75年的拉菲。此时此刻，男人就好比是在人间天堂。在用餐的聊天中，比尔得知男人叫法兰克。就在别人以为法兰克起身要走的时候，他却找借口说自己很久没弹过钢琴了，想弹奏一首。比尔本想拒绝他，但根本抵不住不要脸的人。法兰克唱起了比尔最喜欢的歌，但因为唱得太难听，比尔不得不打断他，然后叫他赶紧离开这里。但法兰克叫比尔亲自唱一首，说唱完就离开这里。为了让他赶紧离开，比尔毫无防备地坐了下去，唱起了他最喜欢的歌。 Love will abide, take things in stride。法兰克在比尔的歌声中听到了他的孤独，他问 So, who's the girl? Girl you're singing about? There's no girl. I know.就这样，两个大胡子一发不可收拾，法兰克用实力征服了比尔。此时的比尔像个害羞的小女孩，为了彻底征服比尔，法兰克还叫比尔先去冲个凉。之后就发生一些不雅观的画面，看完连博主三天前吃的隔夜饭都吐了出来。这时之后，法兰克自然就留了下来，两人在这里过着幸福的日子，两天一小吵，三天一大闹。画面一转来到三年后，法兰克说他通过无线电认识了一位幸存者朋友，法兰克决定邀请这个朋友到家里做客，但比尔不同意，为此两人因意见分歧产生矛盾。但话一说出，男子汉一言九鼎，比尔只能妥协。他们拿出丰盛的午餐，热情地招待这两个朋友，而这两个正是本片的男主角乔尔和他的搭档泰斯。泰斯说在这个遍布丧尸的末世，这里比国家总统过得还要舒坦。饭后法兰克还说要带泰斯去参观一下他的家，留下比尔和乔尔瞠目结舌。乔尔告诉他自己是个好人，他们在这个末世里到处寻找物资和交结朋友，如果一旦遇到问题可以互相帮忙。乔尔看着开始生效的防护电网，提出了一些建议，说他们那个防护电网开始生效。乔尔说能提供高强度的防护网给他，让你们这两口子可以用一辈子。临走前还提醒比尔要小心入侵者，现在危险的不是感染者，而是那些走投无路的幸存者。说完就离开了这里。比尔也听了他的建议，用报废的汽车给防护栏做了加固。画面一转，又过了三年，两口子每天都很自律的要跑步运动，小日子过得那叫一个甜滋滋。法兰克蒙住了比尔的眼睛，说要给他一个惊喜。比尔睁开眼睛的那一刻，被眼前的一幕震惊到了。是草莓，在这个末世里，草莓被列入稀世珍宝的名单，是可遇不可求的极其稀有物品。这是法兰克用武器和泰斯换来的草莓种子，两人在夕阳西下的情景下吃上一口草莓，那简直太满足了。留到以后做只摇椅，难道我能想到最浪漫。此时此刻，他们像一对浪漫的情侣，也见证了两人的爱情。而美好的时光并没有持续多久，在一个暴雨的夜晚，一群入侵者触发了他们设下的机关。